月7日，关楚耀在香港举办首场个人演唱会，周汶琪、罗琳等到场支持。首次开唱，关楚耀使尽浑身解数猛送福利，不仅大秀人鱼线，更邀来歌神张学友助阵。学友大哥仍然不改调皮本色，上台就硬逼着关楚耀脱衣服，还现场哭惨，笑翻歌迷。观众们，我哪些个天？哎，关楚耀跟张学友。不過我冇乜嘢做嘅，好慘啊！大佬啊，而家大家見過我嘛？近來冇幾多見到我係咪？唔係啦，好慘喎！好彩你揾我做啫，如果唔係多謝你嘅 Kevin，thank you， 真係 thank you。雖然有張學友助陣，不過關楚耀乾爹譚詠麟就未前來捧場，讓他有點小失望。是有了，就是挺失望的，因為。这个演唱会呢，我自己在很多访问里面也有讲过，我说我要讲多谢，讲跟他讲感谢的说话，已经说过了。那这一次演唱会，我真的很想很想他在观众席里面看我演出，但是很可惜他今天忙不能过来，所以但是没办法。那希望。再有下一次演唱会，我一定邀请他过来。东兴娱乐整理报道。